健康，健康好生活是观众朋友健康生活的好朋友。大家好，我是大家健康好朋友林冠。讲到健康哦，俗话说医心惊地少，中破塞惊吃到。很多观众朋友的酷少，有些时候温度一变或者湿度一变，或者呢这个吃太饱呢都会酷少。那还有一些体质比较敏感的人哦，确实哦，对于空气的污染或者是空气当中的这个 PM2.5，都可能引发各式各样的酷少的症状。酷少的这个症状哦，背后的原因跟病因事实上并不一样。那怎么样来调养哦，这个改善自己酷少的状况呢？待会这一节健康好生活就要一一跟观众朋友来分享。好，今天朋友们一起分享的有6个好朋友。第一个好朋友是肝胆肠胃专科医生好朋友萧敦仁医生，是尹官好，大家好。再来是胸腔科的医生好朋友苏一峰医生，还有主持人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再来是家医科的医生好朋友曾云璇医生，主持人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再来是中医师的医生好朋友李玉佳医生，大家好。再来是我们的料理好朋友柯俊年师傅，大家好。再来也是我们的料理好朋友黄景龙师傅，大家好。好，先问一下萧医师，酷少的原因爸换，有些人是体质敏感，有些人是温度气候一变哦，就很容易酷少。那还有一些人哦，这个长期找到不明原因酷少。那另外有一种人是这个胃食道逆流或者胃的症状啊，结果反映出来也是不由自主的酷少。肠胃科医师来讲，咳嗽确实有点奇怪了哈，但是咳嗽真的是在肠胃科门诊常见的一个主诉。那通常都已经去耳鼻喉科、胸腔科都绕过一大圈了，所以我们今天讲说这疑先加底少哈，我先举个例子，其实就是我自己啊哈。今年年初的时候，我每次来录节目哈，现场应该很安静嘛，不能咳嗽，对不对？可是我一直忍不住，一直要咳，从1月一直延续到快4月。哦，那就是因为我1月份我看了一个病人，那个病人刚从大陆回来的台商，他咳很厉害，结果看完他以后，隔3天我就开始咳了，咳到完全，所以你怀疑他传染给你？是他传染给我的，我非常的确定。可是呢，那一咳很惨，我用了各种药物，包括非常厉害的吃到口袋印很强的那种麻醉性的止咳药，都解决不了。结果最后说啊，难道我自己是会胃食道逆流吗？我真的给他吃胃食道逆流的药，吃了1个月才好了。哦，所以你怪错病人。对，不，我自己连我自己都诊断不清楚，因为我很清楚，明显是我先感冒了，先有感冒症状，然后之后呢，居然最后咳嗽治好。是用这个 PPI， 用我们常用的肠胃科的抑制胃酸的药才解决了。所以有时候在鉴别诊断本来就很难。所以说引发咳嗽的7大原因，我们通常讲说，第一个呼吸道的原因，那呼吸道原因常感冒嘛，或肺炎啊，这些都有可能会咳嗽。那所以倒数第2个咽喉的问题，你感冒的时候咽喉发炎也会咳嘛。那最后最严重的一定要找胸腔科的肺癌问题，一定是。一定是也是咳嗽的原因。可是中间这4个包括鼻涕倒流，鼻涕倒流做，怎么鼻涕一直往后流，然后刺激咽喉也会咳啊。我讲我们肠胃科的胃食道逆流也会咳，然后在过敏性的咳嗽也会咳，还有气喘咳。那中间这4个这个咳呢，就可能没有什么痰。但是假如说是感冒、肺炎或者肺癌，这个可能痰很多。所以我们最起码我们先把这个咳嗽呢，就是分成有痰的咳跟没有痰的咳。假设没有痰的咳呢，可能跟呼吸道的关系就比较小。那只要痰比较多，跟呼吸道关系就比较大。那我们在肠胃科，我最近也碰到一个国小55岁的一个退休的老师，他会咳嗽咳很久都没有好。他已经去看了4、5家耳鼻喉科医师，都去看过。那看过奇怪咳嗽都没有好，最后一个 ENT 耳鼻喉科医师跟他讲说，怪怪呢那也在顾东伯赫他说你要不要找肠胃科试试看？就他才被转过来，我说这听起来，我说有没有痰？他没有痰嘛，好，这个时候我就跟他做胃镜下去看。果然没有错，他是胃食道逆流。OK， 那同时他还是一个紧张的人嘛，那我们就给他药一样就是跟我一样，就给他一点 PPI。PPI 是胃药，对，就是抑制胃酸的药我们叫质子胖普阻断剂。那因为紧张嘛，就给他一点点调节自律神经的药，才把他的咳嗽给缓解掉。真的，可是看完这一段，不要每个观众朋友都找医生拿 PPI 治咳嗽就是说，萧医师刚刚讲的是说胃食道逆流引起的咳嗽，有可能这个 PPI 的
的胃药可以改善症状。是，但是这个问一下郑医师，这个门诊你们会遇到咳嗽的原因很多种，胃食道逆流引起的，跟这个感冒或者是呼吸道感染，或者像我有一个另外新闻性节目的向前看的来宾，他在户外都不会咳嗽，他只要一进到电视台的摄影棚，他就会先连续咳个5到10分钟。就有些人的那个敏感就是说空气中一点点些微的改变，可能是空气的改变或者空气粒子的改变，他就立刻咳不停。对，因为咳嗽的原因实在是太多了，所以就是有些人可能咳2天，他就想说自己是不是得肺癌？那有些人又咳了好几个月，然后又挽回又不去看医生。那所以其实我们大家可以稍微看一下咳嗽比较常见的一些原因。那急性咳嗽，一般来说我们咳嗽如果小于3周的话，那我们算是一个急性的咳嗽。那这其中大概有60%其实会跟感冒有关，也就是它可能跟一些病毒感染会有关系，所以可能会合并一些感冒症状，例如说发烧啊、喉咙痛啊，然后流鼻水这些。那有一些人他可能本身就是气管比较敏感啊，敏感性的体质，那他可能就是这个症状会拖比较久，或者是他合并一个细菌的感染，那有可能我们这个症状就是拖超过3周，那我们就称为亚急性的咳嗽。那一般来说，如果说你的治疗是正确的，通常它大概8周以内应该也要慢慢的缓解。如果今天这个咳嗽它已经大于8周，它都没有缓解的话，其实事情就不是拱狼想寻为叫肝单这样子，那有可能就是有一些潜藏的一些过敏啊、发炎，甚至一些病变，例如说心脏啊、肾脏啊、肠胃道的问题啊，这些都要全盘考虑进去。那我其实，在门诊遇过一个30多岁的男性，那他本身大概半年前他开始吃血压药，控制他的血压，他控制的也还不错，所以他都拿长期处方间，就是3个月拿1次药这样子。结果可是后来他发现，奇怪，怎么偶尔就会觉得喉咙痒痒的，想要咳嗽。那他也不以为意，想说反正应该没什么关系，他就偶尔就是喝一下咳嗽药水这样。就有一次药水喝完了，他就拿他妈妈感冒喝剩下的，发现他妈妈的那一罐咳嗽药水效果很好，他就想说，在哪边开的？就跑来我的门诊说，我也要开这一罐，我觉得这罐效果很好，这样。我就说，可是你怎么都没有去查你的原因，就只喝咳嗽药水呢？所以我就初步帮他诊查，发现其实他本身也不抽烟，然后他照 X 光看起来也没有一些明显的病灶，那他也没有其他一些相关，例如说胃食道逆流的症状。所以我那时候其实看了一下他的血压药，发现他吃的是血管张力素转换酵素的一个抑制剂。我们就是常说的是 ACEI，那这颗药其实它最有名就是的副作用就是咳嗽，所以那时候其实我就是怀疑他可能是因为药物造成的一个慢性的咳嗽，所以那时候我就想就跟他解释了之后，我们就是暂时换掉那颗药，结果过了几个礼拜，他的干咳症状居然就好了。对，所以其实一个慢性的咳嗽，如果说他一直都没有缓解，我们不是一味的就是去止咳，而是去找出它的原因。真的，那苏医师，咳嗽基本上其实某种程度也算人体自我保护的一种机制嘛。咳嗽这个病有统计过，它其实是最常看门诊的症状之一对啊，它其实里面的隐藏的诊断上百种，甚至到1000种都有可能所以疑心给他抵烧不是没有原因因为它跨科它不是胸科、肠胃科、神经科或什么一大堆，大家会想到啊。但是有时候我们会担心哪些咳嗽是安全的，哪些咳嗽是危险的所以我们要注意一些咳嗽危险的征兆。像我最近就有一个病人60、70岁的一个女性她就是咳嗽，但她不以为意，她后来呢就开始有点喘，然后呢声音就没了，声音变沙哑了。这时候才真的也是拖太久了，这时候来一照 X 光，哇，左边已经严重肺积水，看起来就是肺癌造成的对，甚至他声音不见了，哇，这些都是一些危险征兆。比如说第一个喘，你咳嗽咳到会喘，就要小心就是已经损害到你的心肺功能。如果你咳嗽呢还会胸痛，这要小心这可能是比较严重的一些咳嗽，有时候是心脏的痛，有时候是肺部的疼痛。甚至像这个患者出现的声音变沙哑不见了，这要小心，因为有时候肺癌长得够大的时候会压迫到我们的神经，支配我们的那个声带的神经，然后你声带就会突然麻痹，所以你声音就会不见。你这样吓到很多感冒的观众朋友，很多感冒的观众朋友也是咳一咳，阿玛烧声，那大家烧声拢怀疑被肺癌。所以咳嗽这个症状最麻烦的是它的严重度跟病情没有关联，有些人咳得很严重，
只是感冒而已。对，有些人小小轻微咳，一来检查就变成肺癌。对，所以这种，那我要怎么判断我到底要不要检查？意思说哇，你咳嗽超过3周，这种还加上一些伴随的危险症状，比如像你痰多啊，或者是我们的会呼吸困难啊、胸痛、胸闷啊、痰的颜色改变，或甚至痰里面出现血丝，或者是声音出不来，你就要小心哦。不要等到说什么教科书写的我体重减轻啊，哇，那都来不及了，那都末期了。所以如果让你感受到呼吸困难、感受到胸痛或者胸闷，其实你就应该更精确的理解或者去检查出自己到底为何而咳嗽。是，不然有的时候很多观众朋友重感冒的时候也觉得咳到快要没有命了。对，真的。那接下来我们柯师傅也要分享一个健康好料理哦。刚刚讲这个各式各样的状况都有可能导致这个咳嗽。那但是体质跟免疫系统的调养可能可以改善我们对抗环境的能力哦。这个师傅今天要分享的是水梨鲜虾鸡，对，要把水梨入菜。对，这个是我们这个季节啊，真的吗？当季啊，当季水梨我刚才削的，然后泡了一点盐水，怕它氧化。泡炸吃水梨。对，这当季很甜很甜。来，我也是咳嗽咳2年，然后后来因为我33岁开始吃高血压药，就是那个高血压药害的。然后呢，你吃完血压药之后常常咳嗽，就一直咳，而且我算了2年，我花了300多万治疗喉咙，就最有名的医生我都去看，什么嗓音专家那个，结果嘞，换了血压药嘞，结果我老婆看那个 NHK 的那种像我们这样的节目，就是在谈那种医疗还有药。那个 NHK 的节目里面，然后呢，看到这个节目里面在讲这个药，只有黄种人几万分之一，都好，我都几万分之一，嘿。然后会咳嗽。其实黄种人吃这个药会咳嗽比例高达3-4成。对，蛮常见。对，就是黄种人。反正你老婆看了 NHK 的健康节目，发现然后把我的药袋拿出来看，发现有些人吃血压药会咳嗽，发现你咳2年，然后你又吃某种药。对，然后就莫名其妙花了300万在治喉咙。本来我唱歌很好听，我要去参加音乐职场。那我问你可是你就跟你的慢性疾病的医生跟他讲，然后换血压药是不是？对，然后换血压药以后2个礼拜就不咳了。OK， 好，完全不咳了。你知道我现在有多少那个治咳嗽的，把喉咙都烧坏了。那你这样讲完，苏医师正在看电视的观众朋友，有吃血压药的都怀疑他的咳嗽是血压药。不过现在好像这个药很少人开，对，现在好像这个药有替代选项，还有替代选项。哪个药？如果你真的对它过敏的话，其实它还有7-8种可以替代的。我跟你讲，现在正在吃高血压的观众朋友都怀疑他有血压药。我们是提醒大家啦，有时候你慢性咳嗽，有时候找不到原因啊，查了一遍之后，哇，药物史，所以有时候我们看一个咳嗽病人很花时间啊，对，几乎是要把他身家调查，甚至你家里有没有空气污染，什么都要问清楚。像我们现在煮东西，对不对？会有热气，对，我一呼吸到不一样温度的气，我就咳。OK， 就很敏感，非常敏感，非常敏感。来，我们现在师傅我先爆了洋葱，然后鸡丁，然后这个是红萝卜都切丁切块下去。然后今天因为我们要水梨入菜哈，那水梨它其实上它是跟马铃薯一样，或者跟菇类一样，它会吸咸味的。对，所以我们这个时候先要把咸味的东西先让鸡肉先吃。所以我这个是柴鱼酱油哈，柴鱼酱油，味淋，然后记得日式风味，绝对不要用米酒，只能用清酒。为什么？如果你用米酒的话，你烹调了以后，米酒全部都被水梨吃掉。OK， 所以你用清酒，它就不会。好，清酒它就不会有这种现象。好，日式3杯就是酱油、味淋、清酒，稍微拌一拌，这样就有日式照烧风味。好，这时候我们再放一些香菇。好，新鲜的香菇，新鲜香菇进来。所以水梨最后放嘛？水梨我们现在就可以放啊，就是水梨，你知道法国餐有一个很有名的甜点，就是红酒炖梨。对，它是那个用那个有一点像洛梨形状的那种梨哈，就是那种葫芦形的。那它炖的时间是超过3个小时，红酒炖梨，所以水梨你是适合耐煮的。好，然后呢，水梨放进去以后哈。
然后这时候我们再把虾仁放进来。那水梨会带来甜度吗？会，也会有一点甜度。会。这个虽然是日式风味，可是就是甘丁。所以我们现在先这个样子哈，先把它放着，稍微焖一下，焖个3分钟左右。气喘的人最常表现的是咳嗽。我从小没有气喘啊，其实有很多东西叫做你对空气污染物质过敏，肌肉已经都没有力量，它可能痰都卡在里面，咳起来没有什么痰的声音，甚至都不太咳。抵抗力比较差的老人家可能就败血症。那他同时请教一下这个中医哦。很多观众朋友长期慢性咳嗽看不好，就会找中医调养身体。其实我们中医还是有把咳嗽分成就是外感内伤2大类型啊。刚才那个其他医生有提到，就是胃食道逆流的这个部分，我们是把它列为在胃食道逆流的部分，就不会把它归类在咳嗽这里。那我们以中医来讲的话呢，像比如说一般外感型的咳嗽啊，我们就有分成这3大类，像是风咳。那风咳它一般就是咳嗽的症状起来的很快，但是它也比较容易好，然后它比较症状就是属于喉咙痒啊，然后跟没有痰的症状。那还有另外一种就是风，它是说我们讲说百病之长嘛，所以它是最容易感受的。那另外就是很容易还会夹寒跟夹热，所以像如果说寒咳的话，它的咳嗽声音会比较重，然后也会容易有鼻塞跟流鼻水的症状。那它的痰像风寒跟风热，我们在鉴别经常就会以那个痰的颜色去分辨，像如果说寒咳的话，它的痰就会比较稀，然后是白色的，然后比较像有那个泡泡在上面这样子，然后就会容易有头痛啊，跟没有流汗的症状。那如果说属于风热咳嗽的话，它的咳嗽的发作就会比较频繁，然后它的痰的颜色就会比较浓稠，然后是黄色的。那甚至有的人可能就会很严重，就已经像那个脓的颜色这样子。然后它会有比较严重的，就是像喉咙发炎啊，跟鼻塞，还有那个流黄鼻涕。可是我就要比较提醒大家的是说，如果你是属于寒热的话，你可能要去鉴别你该吃什么东西。有时候你吃错了，可能会造成你的咳嗽会更严重。像我有一个案例，他是刚好也是被他的朋友传染。那他就是会觉得说，他是原本是可能觉得喉咙有一点点痛痛的，然后轻微的有点咳嗽这样子，那他大概2、3天稍微好一点了，然后他就跟朋友啊就去吃烧烤啊，然后可能又过几天又去吃麻辣锅，因为年轻人嘛，可能饮食没有比较控制，然后很快他就喉咙就开始很痛。然后就开始有发烧的症状，它痰本来就是只有一点点，后来也是变成像我刚刚说的热咳这个部分，它的痰就变得很浓、很黄这样子，可能它的那个发烧的转热的症状就更严重，所以我还是提醒大家，可能饮食方面你还是变一下寒热，然后去调一下食物的属性会比较好。好，那同时我们柯师傅这一锅也快要焖好了。哦，好香哦，很香哈。其实就是比较日式的东西。那虾子给它是补充它的一个鲜甜的一个程度哈。然后呢，稍微给它拌均匀，让它整个受热都均匀。实际上我没有再额外再加水，我们刚刚的调味料是实际上是够的哈。然后呢，这时候呢，我们再撒上一些葱花。传统上中医都觉得吃梨是清肺嘛，对不对？那个水梨炖燕窝。对。感觉是慈禧太后在吃的，然后法国人是红酒炖水梨，它是当甜点，对，法国人是当甜点。然后呢，我们放上一些胡椒粉，胡椒粉进来。其实这一锅菜你也可以加点白木耳，就是也是对肺比较好的。然后稍微拌一下，均匀一下，淋上香油就可以了。好，那我们就来试吃哦。我本来很怕说这个水梨太甜哈，假如是胃食道逆流的，然后会引发咳嗽。就入菜以后啊，都要变咸咸，啊那雄厚。好啊，这个整道又很清淡，不会太油，因为对我们肠胃科来说，太油哈也会诱发逆流，所以刚好又不太甜又不太油，啊加起来再好加哈。柯师傅其实是厉害哈，因为我们今天在讲咳嗽的问题哈，我要举一个我最近碰到一个病人哈，因为现在是刚好是暑假嘛哈，那前几个月刚好有一个国中3年级哈刚毕业的女生，那她考完高中联考以后呢。妈妈就带来了，其实她来的主要目的是要来减重。好啊，160公分，发育很好的一个女生，75公斤，太胖，太胖啊！她妈说现在反正高中联考考完了嘛，来减重。那我就看她整个，奇怪，这个眼睛眼睛的下眼袋的地方有黑眼圈。那我一看呢，这从经验告诉我说，你鼻子过敏哈。她吓了一跳，说你哪里在？因为你的眼睛告诉我了。她说对我从小就鼻子过敏。
好，他说那还用什么药物？哦，就开始讲了，因为15岁的女生居然会长期用药哈，因为她慢慢就讲，她说有啊，我就是国2开始会气喘，那气喘她就去看胸腔科吧，先看耳鼻喉科，她咳嗽一直没有好。后来就被转到胸腔科，证明是气喘。气喘他开始用药啦，气喘有很多药，包括说喷的啊，喷的有时候没效，喘的你现在就开始吃类固醇。类固醇吃了就越来越胖，本来大概60几公斤这1年多，国3嘛，整天都那边读书，慢慢胖到75，好，这下惨了。我说你的体重上升跟吃到类固醇应该有关系，而且他本身又是过敏性鼻炎的人，好，我说还要测一下过敏源，一测果然对一堆东西过敏，好，包括尘螨这些东西。我说这些东西一定要先避掉，这样你气喘才会好。那一般避掉过敏源之后，同时把类固醇停掉，好，那开始减重。他在4个月的时间减了大概12公斤，气喘也好了，好，气喘也好了。那个过敏的鼻子过敏也好很多了。所以我要讲是说，他一开始的那个咳嗽其实应该是过敏咳。好，是过敏咳，但是用一般的方法，一直觉得他是一直用药，一直用药，就用药的结果呢，体重上升，体重上升去压到胃，这个逆流更厉害，这逆流呛到一点点，呛到气管去，就会造成气喘，更加重，所以他后来类固醇就喷了没有效，要用吃的，所以是恶性循环。我们双管齐下，先把他的那个过敏的源头找出来，同时把他这段期间体重的上升也解决掉，逆流也解决掉，所以过敏解决了，逆流解决了，那他的咳嗽当然就解决掉了，这样才都根本解决问题。真的，那问一下郑医师有一些民众会认为咳嗽有痰的时候要特别注意，那干咳比较没问题，真的是这样吗？大家对于鼻涕或痰这种东西，它有一点误解，对。可能大家会觉得这是个不好的东西，所以如果我一感冒一咳嗽，那我就一定要用强效的药把咳嗽跟痰压下来。可是事实上并不是如此哈，因为我们的鼻涕或者是痰其实它都是我们身体为了就是它引发一个免疫反应，那为了把一些过敏源或者是把病原体赶出我们身体，它所产生的一个正常的产物。假设是一个轻微的感冒，那可能在鼻咽喉我们就是比较多鼻水或口水，它是为了要把那个病毒排掉。那如果说它的感染是发生在喉部以下的话，那可能它的气管支气管就会有很多分泌物跑出来，就变我们的痰。那这个时候我们治疗的重点应该是说，假设真的有细菌感染，我们在使用抗生素。那假设没有细菌感染，那我们就是看咳嗽是否能顺利把痰排出来就好，而不是一味就是要把咳嗽跟痰全部都压下来。对。那如果说我们今天的咳嗽它几乎都没有什么痰，那可能就要考虑一些原因，例如说我们刚刚讲到的胃食道逆流降血压药气管过敏这些，它咳嗽本身就不会有痰。那还有一种状况就是，像一些比较身体很虚弱、长期卧床或一些老人，他本身身体肌肉已经都没有力量，他可能痰都卡在里面，所以他可能咳起来没有什么痰的声音，甚至都不太咳，那可能就是大家都以为说，这样可能就没有什么事情这样。可是如果说你这样拖个几天，有时候抵抗力比较差的老人家可能就败血症，那反而是非常严重的。所以我们绝对不能用有痰跟无痰就是来判断病情的就是严重度。那我在门诊遇过一个20几岁的女性，那本身是因为咳嗽1个月来求诊。那她刚开始是说她前几天就是发烧喉咙痛全身酸痛，那听起来很像普通的感冒。她就想说休息几天应该就好了，结果后来都没有好，变成开始咳嗽。那她咳嗽就是干咳，然后可能咳到最后有一点点黏黏的那种浓痰这样子。那她想说这样应该也还好。可是后来他看了好几家诊所都没有好，一直咳越来越严重，咳到胸痛，他才来门诊这样。那时候我就是看了他的 X 光片，都已经变成肺炎了。对，然后经过抽血，还有一些进一步的诊查，那后来我们才证实他是梅将军肺炎。那梅将军这个东西，其实它在年轻人跟小孩是蛮常见的，对啊。那它本身其实毒性没有那么强，所以即使有些人已经就是梅将军肺炎了，他可能也不会说我就倒在那边不能动，他还是可以去上班小孩还是会玩这样子。那这个东西如果说你的诊断及时，然后你就是可能吃个几天的红霉素类的抗生素，它就可以迅速的缓解。可是如果你没有正确的诊断，那你可能咳了好几个月，咳到腹肌都长出来，你还是就是不晓得原因。所以这个我觉得不能用有痰或无痰来判断病情
那可能还要加上其他的一些条件，才能做正确的诊断。不用看医生啊，然后他就是喝止咳药自己买来喝，突然就是有一天咳血哦，急诊一照哦，哇，肺部原来已经吃破洞了。说那你要不要试试看把床头柜移到别边去？结果移开差不多1个礼拜，他儿子的症状起码好一半，空气品质测量仪，就一看甲醛跟那个挥发性的有机物都超标。那问一下苏医师哦，这个传统上哦，气喘的症状，有些人会咳会喘，但是不必然所有症状哦都一定有咳跟这一个喘。气喘哦，气喘这名称哦，我觉得取的也不是很好啦。我每次哦，病人咳嗽咳很久来，我跟他说哇，你这是气喘哦，他都会惊讶说没有，我没有喘啊。其实我跟大家讲哦，气喘这名称哦，它有喘，可是其实气喘的人最常表现的是咳嗽，高达50%以上哦。所以我有时候觉得台语讲的还比较精准哦，叫什么黑姑哨，后面有时候会加一个咳嗽，这样我们会觉得比较警觉哦。像我们最近有一个咳嗽1年多的一个中年女性来哦，她主要哦，她就是本来在台湾都不咳，但是她去大陆开店，然后就去那边1年多跟先生去，然后就开始去的第1个月就开始咳，然后就在那边因为开店很重要嘛，她暂时回不来嘛，就在那边待了1年多，然后再回来，然后回来再看病。一来呢，我就跟他说，你这个可能就是气喘哦。他说，我从小没有气喘啊，我怎么会有气喘？其实大家要记得哦，有很多过敏哦，我们以前都讲说，哇，你对什么猫毛、狗毛啊，或对食物过敏啊，其实有很多东西叫做你对空气的一些污染物质过敏，这种反而你抽血都验不出来。你抽血验的过敏源只能验说什么猪肉、鸡蛋啊什么，你有验一个过敏源叫 PM2.5吗？没有，因为成分太复杂了。它其实它就像有些人对装潢家具甲醛过敏一样，这其实都验不出来哦。他其实应该是去大陆那边，他就跟我说那边其实空气真的蛮差。其实我一给他测肺功能哦，他只有咳嗽症状还没有到喘哦，但他肺功能已经减少了3成哦。所以是因为老化还是因为去大陆？他跟同年纪的人比，所以。不是老化，不是老化，对，它是跟同年纪的人比，它居然已经少了3成。所以我们肺是一个很坚强的器官哦。它虽然一直咳嗽，你要到喘哦，肺活量要掉了5成才会喘。就掉我们平常正常呼吸，我们日常生活都只用到1/5的肺功能。就是你的肺功能可能掉了1成2成，你没有感觉。对，3成4成到5成，你慢慢的运动会有感觉这个人掉3成的，他还惊讶，开始气喘治疗，然后接下来他也不敢去大陆工作，我要跟他先生说，我不跟过去了，我不去了，再去没命了。对，然后他在门诊好好治疗4、5个月哦，最近验肺活量，有回来2成所以这个是可逆的。对，因为它是一个，就是如果你在好一点的环境，你有可能把它养得好一点。对，它就是规律的吸我们的气喘的药啊，好好治疗啊，它算是一个配合度还蛮高的。对，其实气喘病人最怕是配合度不高啦，他当然有很多原因，刚才肖医师有分享，有那种年轻小妹妹，她可能本身还有体重过重或什么的，这个要综合去治疗。有些人是一直盲目的用药，或者是一直吃类固醇，当然会吃的问题越来越严重。那问一下这个李医师哦，网络上有各式各样治疗这一个酷小的秘方，其中一种说法是喝蜂蜜水，中医怎么看？蜂蜜水的话，你还是要去分辨它的那个痰的多还是少的部分，因为像我有一个患者，他是因为他的睡眠品质不好，他只要睡到大概晚上大概1、2个小时之后，他就会醒来。那他醒来的原因是因为他只要睡到晚上的时候，他就会有咳嗽、喉咙痒的情况醒来。那因为这样长期下来之后呢，他就会打乱了他的睡眠的周期这样子。那我当然是开了一些比较帮助睡眠的药，可是真正要治疗的还是在于他咳嗽的部分。那他咳嗽就是刚刚中医我们刚刚讲的，就是属于内伤的咳嗽的部分这样子。因为他的症状，他也不是说他是那个就是原先是因为感冒，他是因为长期下来这样子之后，已经造成他有肺阴虚的症状了，所以他都是属于就是干咳啊，然后没有痰啊，尤其是在可能空气比较干燥的环境或者冬天的时候，就会更加诱发他的咳嗽。然后再加上说他有一些比如说像是便秘啊，或者是皮肤干的这种属于肺阴血虚的症状。如果说是像这种体质的话呢，我们就会比较建议可以在那个睡前喝一点蜂蜜水，因为蜂蜜水它本身有滋阴润肺的作用，它可以缓解我们呼吸道一些比较干燥的情况，让你比较不会因为呼吸道过度的敏感，然后这些冷空气啊、干燥的空气，然后引起你的咳嗽反应。但是如果
果你是属于咳嗽痰很多，或者是你正在属于那种呼吸道有一些发炎情况的下，就比较不适合用蜂蜜水止咳的方式。好，接着下来我们娄师傅也要分享一个健康的这个抗发炎好料理。师傅今天要做的是厉害的八宝肉酱，陶青鱼，对，又可以吃到满足的八宝酱。对，八宝酱哦。那我今天用的八宝是有这4样东西哦，这4样我们有4个白色的吧？对，白色这个是对我们这个身体非常好，像这个百合、莲子、山药跟白木耳，那另外搭配4种的这个蔬果，好，它营养素非常搭配了黑木耳、玉米，然后番茄还有芦笋。因为青鱼它待会要煎，对，所以呢，第一个这个锅子热不用太热没关系，皮面先下去。好。这个青鱼鱼油是很丰富的，它的鱼油很好，对。但是我们在吃青鱼的时候尽量都不要去炸，因为它炸的话，它很容易就是会吸一些油在里面。皮这一面下去煎哦，对，这个就相对上，因为它本身有鱼油，对，所以也不需要用太多油。对，不用太多油。那青鱼的鱼油本身对身体是非常好的一个油脂哈。那我这里先教大家来炒这个肉酱哈，因为这个肉酱的话，它炒的方法是比较，我这边教一个方法，是我这边会先加1汤匙的这个油进来，而且很妙哦，师傅现在有1小碗的绞肉，猪绞肉，对，这个是生肉，然后呢，师傅的油不是入锅子。是放了小小的1匙，然后让它周围沾附了油脂。对，然后蒜头也都直接拌进来。对，在这里先拌。对，都先拌进来哈。好，因为最主要今天炒这个肉酱的话，是要教大家把这个肉酱它的香气炒出来。所以我们用这个方法来做的话，是在家里做会比较快速。所以先酌量的油稍微拌了一下这个肉燥，然后跟蒜头。对，所以这个绞肉在挑的时候就不用太肥。不用太肥。对，这个肉是比较，这个肉看起来大家可以看是比较没有那么多肥肉的。对。那这样子一起把它做一个炒香的动作。对。这样子就比较容易炒松炒开。对，不然有时候你要用很多油去炒这个肉，肉才炒得开哦。所以我是建议大家不要吃太多。现在开了耶。对，你看这样很方便的炒法。对。不然瘦的肉有的时候不好炒开。不好炒，对它会把它这样子轻轻的化开来了。然后它的蒜也这个融合了，对，你就不用说先炒蒜再炒肉，因为有时候它整个会比较不好炒在一起这样子。绞肉要炒的有点那个焦香的味道出来的时候，它本身的油脂释放出来，这时候调味料就要先下的。而且这个时候蒜香也出来，所以这个做法真的蛮聪明的。对，我这边用的是这个辣豆瓣酱哈，豆瓣酱，尽量把这个味道调在肉上面，然后那些食材尽量不要放太多的调味哈。好。然后这边是酱油哈，大概是2汤匙的豆瓣酱跟酱油，这个时候让酱香炒出来。对，先把这个炒出来哈。有这个香气都出来了，然后肉也上色了。好，那我可以加大概1汤匙的糖，那吃起来这个味道比较它刷脆，就是说吃起来比较不会那么的死咸，对，然后带点甜味在里面哈。所以这个时候酌量的糖让它有咸甜的风味。因为这边白色的这些食材，像莲子啊，还有这个山药，这个都要先下去，因为它肯定要稍微吸一些味道，味道会比较好。好，所以先下去给它做一个拌炒的动作。好，对，好，然后稍微有点味道在里面。那我们来看一下，我们这个鱼并没有用很大的火煎。对，那可是因为它本身有油脂，所以你会发现逼出了一些它的油脂。对，它的鱼油利用它的鱼油来煎，所以你看这个鱼，其实煎起来它的整个皮面都很漂亮。对。完全的是非常的金黄色哈。那刚刚并没有用很大的火，因为很大火有时候皮可能焦了，对，可是里头的中间的鱼肉还没熟。对，而且那个焦掉之后，那个皮吃起来会稍微比较硬一点。对，好，你看鱼油越逼越多，刚刚锅子内还没这么多油。对，好，那这翻面完之后呢，就可以稍微把这个火再稍微开大一点点哈，把它的里面的那个肉把它直接一次把它煎熟就可以了。然后我们的莲子跟我们的山药跟我们刚刚的绞肉拌着让它入味。对，整个给它拌在一起就可以了哈。好，那这时候就依序把这些剩下食材都把它放进来哈，像这个白木耳干的白木耳、黑白木耳都可以下，然后黑木耳，然后这个是新鲜的玉米就把那个玉米粒把它切下就可以了。然后这是红色的这个小番茄，等于你用肉酱来调味了许多膳食纤维。对，因为蔬菜尽量不要让它吃太多的味道。
那这个百合要最后再放，因为百合太早放的话，它很容易就是黑掉。好，然后我们放酌量的水，对，少许的水就可以了哈。好，然后呢，我稍微把它盖一下，让这些蔬菜等一下焖熟再拌一下。好，焖它的同时，请教一下这个苏医师哦。刚刚讲哦，很多人对于空气中、环境中的各种这一个粒子或者毒素很敏感。所以呢，不是只有传统的 PM2.5而已。有一些人，比方说房子刚装潢好，然后在家里头，结果也是酷酷烧，那里头搞不好有对家具、甲醛跟化学物质的过敏。就是我自己的案例啊，就是有一天我们买那个新的柜子啊，那柜子也算是有品牌的啊，然后回来就还没拆嘛。某一天我把它打开了，我就闻到有一种刺鼻的酸味啊。那身为一个专业的空气污染专家，我家里都有那个测空气污染的那个仪器啊，真的哦。对，我就拿起来给它放进去测一测，然后那个仪器呢，它本来有一个警示装置，它会叫的，我从来没听过它叫，它放进去就马上开始叫，哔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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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哔，所以它遇到新柜子就叫了我不停。对，然后原来是它测到里面的甲醛哦，还有那种挥发有毒的气体哦。超标了啊！其实它甲醛它的上限它只能测到10 ppm 啊，它就测到满了，所以我也不知道它上限多少。这其实很重要，就是我们其实买一些新的家具哦，都要注意哦，或者是你家里有一个新的装潢哦，你刚装潢完的房子哦，你进去哦，其实不要抢着新居落成进去哦，里面都还蛮毒的哦，你可能会吸到很多甲醛啊、苯啊，很多空气污染。这时候最重要的是窗户通风，像这柜子哦，买回来不应该摆着，就是应该要把它打开，然后让它空气散，像我就把它打开，然后用电扇开始吹它。其实以前有做研究哦，你一开始这样吹，当然它瞬间它的空气污染，它的那些有机挥发物质会降得很快，可是呢，它会持续之后还是慢慢释出，可能持续5到10年。所以你家里越多新家具，越多新装潢，你住在这个环境下哦。其实可以说是吸更多的空气污染，而且这些空气污染其实都是还蛮有高度致癌性。像我自己哦，还有另外一个，有一次门诊哦，前后来了，分别就是2个装潢师傅，一个是50岁啊，第二个呢就是20岁而已，2个都是气喘，而且第一个装潢师傅更严重，那肺活量已经少了50%了，然后呢还有心脏病，然后他看完这么严重呢，他出来下一个进来呢。年轻师傅，他才做2年而已，气喘，肺活量刚下降1成，所以要赶快改行。他就劝他说：“哇，你还年轻呐，你赶快换工作啦！”一问为什么？因为他们工作根本就是在高度粉尘下作业，咳嗽常常也跟职业有关系。像我们的柯师傅和黄师傅啊，他们做油烟哦，它其实也是一种高危险群哦。真的。那我们同时哦，师傅这个鱼也煎好了。那我这里呢，先把这边刚刚焖炒的这些时蔬哈，对，稍微你看它，因为它的颜色都出来，稍微给它拌一下。它也焖熟了。那像刚刚我这个煎好的鱼啊，对，我这里先把它关起来，然后呢，稍微把这个鱼哈，把它放进来。哦。对。所以我们鱼先放进来。对，鱼先放进来。你看我锅底都是鱼油。对，这个鱼油非常的多，那这油千万不要再下去了哈。对。就不要。有些人会这样子煎完鱼之后，把剩下的鱼油拿来炒菜呀什么的。对。就是说也不浪费，但是相对的也是好的油。比较不适合哈，因为这个我这边稍微放一个位置，然后把刚刚像这个百合的东西哈，给它放进来，稍微整个给它用里面的热度啊。整个拌炒在一起，这样就可以了。百合如果你穿烫的话，你没有赶快泡冰水的话，整个百合很容易就黑掉了。对，然后稍微给它拌炒，用热度来把它拌炒之后就可以了。好，那我们就来上菜哦。今天用的食材呢，不管是这个白木耳啊，还是这个莲子哈，还有这个百合，都是白色的，鱼肉也是白色的，白色入肺哈，这样是可以养肺的。但是我刚吃的时候真的很好吃，可是我咳嗽咳了1声，我赶快去仔细找一下到底是什么问题哦，里面放了辣椒，好，所以假如说咳太厉害，辣椒还是斟酌，不能放太多了哈。我们咳嗽的时候，有时候医师为了要止咳哈，我们常会开一些药物嘛。但是当然最重要还是根本的问题到底是什么哈？那我曾经碰到一个75岁的女性病人哈，她跟我看糖尿病已经相当久了，但是她的就是糖尿病控制的还可以，可是呢，因为已经20-30年的糖尿病病史，她有点神经的病变，所以她肠胃哈也不太好，因为我们肠子的蠕动都要靠自律神经嘛，所以她有神经病变之后有一点便秘的问题，那便秘的问题我们开一点软便的药给她。本来也都已经不错，控制得很好了。可是年初的时候啊，他开始出一点问题，他去咳嗽了。咳嗽我第一次开
简单的咳嗽药，我们 Medicon 我们开一下，结果他没有比较好。那后来他就没有再跟我提咳嗽这个问题了。他自己居然跑去西药房买药。他去西药房买药，买了一些止咳药。他说，我吃这个比较好。他就吃了一段时间。说下次回来的时候跟我讲，肖医师，我已经3天上不出来了。完全上不出来。那我们当然仔细去看，说他到底是吃了什么止咳药。一看呢，哇，里面居然有codeine，有可待因。这个案例事实上是发生在2年前的过年的时候。那后来在前年就2017年的9月，卫生署就下令了，所有的 OTC 就是你可以买得到的成药呢，里面就不准有可待因。因为可待因是我们医师变成医生处方签了。对，也就是我们在处方的时候，我们会很小心用。因为用太多，有时候虽然它会止咳，可是呢，它也同时呢会让肠胃的蠕动变慢。我们现在目前我们国家规定是12岁以下是绝对要开那个药，非常的小心。然后所有成药里面是不准含有这样的成分。我想这样子大家用药才有保障嘛。特别小朋友要使用这个要很小心，一定要经过小儿科医师诊断以后，觉得要用才来用，不要轻易去使用的。真的，而且苏医师也要提醒观众朋友，止咳药这个用药要很精准。对，其实，在台湾要买一些成药或药水其实太方便了，所以有些病情会因此被延误像我们的病人就有一个50多岁的男性他就是咳嗽嘛，他觉得怎样不用看医生然后他就是喝止咳药，自己买来喝到后来呢，就咳2-3个月，突然就是有一天咳血而且那个血量也不少直接就送进急诊急诊一照哇，肺部原来已经吃破洞了，意思就是说细菌在里面养到已经把它肺吃掉了，变成一个肺脓疡肺脓疡细菌还甚至吃到血管，所以血管破掉就喷血了这种其实我们肺咳血我们是最害怕，因为肺咳血它死亡率并不低因为它出血会塞住我们的气管，而且血液是一个很好的营养的东西，里面的细菌就会拼命的长，然后又会塞住他的气管，所以这个病人当天就进加护病房，治疗了3个多月这真的是出不来，因为他肺脓疡败血症又变成心脏衰竭又变成肾脏坏掉多重器官衰竭才50多岁而已最后就在加护病房过世所以这就很严重，所以我们有时候这个止咳药成药很容易买得到，可是会因此延误病情有些成药它下的药也会比较重像刚才讲的这可待因因为它这样喝了才会有效。可它其实有很多副作用，无论是便秘而且它也有一点成瘾性有些病人哇喜欢喝药水喝到很开心每年都要喝10几20瓶真的这种病人其实很多其实就是对这些药物都有一点成瘾性。对。那真的，那问一下郑医师有些时候这个病人来问诊的时候，医生会问白天比较咳，或者是晚上比较咳，请问这有什么差别？这个我是要先分享一下我朋友的例子。那我朋友他的小孩就是幼稚园中班的一个小男生，那他原本其实也只是轻微的鼻子过敏，对可是有一阵他突然就是夜咳得很严重，而且白天都还好，他就是晚上咳，就是咳得很明显这样。然后那时候带去给医生看，也没有什么感冒的征兆，所以那时候我就问说，那你们家最近环境有没有什么改变？然后妈妈回想才说，他前几个礼拜去淘宝淘了一个就是床头柜 ，OK， 对，然后他这样回想起来，对，家具，就想说，好像那个床头柜来了之后，他儿子才开始有这样喘，然后就是晚上咳到就是快要不能呼吸这种症状。那我就说，那你要不要试试看把床头柜移到别间去，移到窗边，然后去别间让它通风一下，这样。结果移开差不多1个礼拜，他儿子症状起码好1半以上。然后他妈妈想说，怎么可能一个柜子就这样？他真的去买那个空气品质测量仪，就会看甲醛跟那个挥发性的有机物都超标。对，所以他只好乖乖去买空气清净机。就是去清洁这样。没有啦，那就把那个床头柜换了丢了，真的啦。如果它是这个影响伤害那么大，那这个李医师也要分享一个川贝养生养肺茶。对，像如果说是平常不管你是感冒，然后造成你是咳嗽痰很多，或者是已经是久咳的人，我就会建议你可以用川贝，然后陈皮跟苏子，这3个药它各3钱，然后600cc 的水煮沸之后就可以饮用。然后川贝母的话，因为它有清热化痰的作用，那苏子的话，因为它本身的颗粒很小，我会建议你要装在茶包袋里面，才不会这样子就直接倒出来。那苏子它本身是降气平喘，就会缓解我们那个就是肺气上逆引起咳嗽。那陈皮的话，它就很重要，它是
燥湿化痰的作用，就可以减少你的痰液的生成。好，谢谢李医师的分享，也谢谢我们这么多好朋友分享。我们今天分享的健康好料理的食谱跟做法，也都会 po 在年代贸奇台健康好生活的脸书，还有 LINE 的官方账号的主页。同时，我们的影片还会上传我们的 YouTube 官方频道，欢迎观众朋友扫描 QR code 直接按订阅。那健康好生活，我们下次同一时间准时再见，拜拜，谢谢。